Hello everybody， 那我们这礼拜的国际新闻导读呢，要来关心全球暖化的议题。我们来看新闻的标题 ：Scientists warn Arctic refrigerator is failing with global consequences。好，那这是上个月12号的一个新闻 ，December 12的新闻。OK， 那这个新闻呢是从 Alaska Public， 就是阿拉斯加公共新闻，它是北极圈，阿拉斯加是美国几乎全部都位在北极圈里面的一个州哦，所以他们受到这个全球暖化的影响会非常大。那标题是讲 Scientists 科学家们的警告 warn Arctic refrigerator。Arctic 是指北极或北极的，那 refrigerator 呢是把北极比喻成一个大冰箱了哈，北极冰箱，那北极正在怎样呢 ？is failing， 正在不断的失去它的功能 ，fail 是失败，那它也可以当作失去它的功能哈。My body is failing 就是我的身体呢正在逐渐的坏掉 ，something is failing 就是某个东西正在逐渐的失去功能哈，它可以拿来比喻很多的事情在逐渐失去功能。好，比如说我们也可以讲 the country is failing， 这个国家正在逐渐失去功能。好，所以是指北极这个冰箱逐渐失去功能，然后 with global consequences 就是其后果，那全球的后果，也就是说北极的这个功能失效呢带来的后果是全球性的。下面我们来看一下这则新闻的生字，很快的看过去。第一个 melt 是融化，很常见的字哈，什么东西融化都可以用 melt， 冰淇淋融化也用 melt。decline 是什么东西减退了 OK， 或者是衰减了 OK， 什么东西本来很多然后变少了叫 decline。 那在这则新闻里面它跟下面这个字可以当同义词哈 shrink 是指缩水的意思，但是 shrink 呢比较有就是东西从大变小，那 decline 的话不一定，它可以泛用在比较多的地方，但是这两个其实在这里就当同义词了。spill 是喷出来洒出来溅出来哈，从原本的容器里面呢跑到外面来了都可以叫做 spill。再来 federal 在美国很常见，因为美国政府是联邦，但联邦的就叫 federal OK。 再来 annual 是年度的，这个很常见的字哈，每年发生一次，每年做一次的就叫 annual。 Arctic 这个是专有名词，所以 A 一定要大写，它是北极的，它也可以当成名词，就是指北极 Arctic。好 frozen 是 freeze 的过去分词，它就是冰冻的 OK， 冰冻就 freeze， 那冰冻的就变成 frozen。Stunning 看得很清楚它是 stun 的现在分词，那 stun 是把人打晕了，那 stunning 就是让人晕头转向的，其实就是惊人的。Unprecedented 看起来也有 ed 对不对？它其实是过去分词，它是 unprecedented 就是前面没有出现的 OK， 那没有被前面出现过的，那其实就可以当形容词，它其实最常出现的是用分词当形容词的用法哈，就是这个 unprecedented， 这是很常见的字。再来这个 take away 呢，我们平常比较常见的解释是指餐厅里面的外带哈，就是你可以把这个东西带回去，但是在这边呢就可以指你可以把它带回去的，那就是这件事情的关键，就是这最重要的东西，所以就是当成关键来解释，这是它第二个意思 take away。Rate 是任何的比率，那在这个新闻里面是指速率 OK， 速率其实也是一种比率哈，就是空间跟时间的比叫做速率。再来 subtitle 是次标题，它从 sub 跟 title 合在一起的， sub 就是次要的其次的，那 title 呢就是标题，或者 sub 其实也有指下面的什么东西下面的，那在 title 下面的就是次标题。那 subtitle 还有另外一个意思是指字幕，因为在下面的那个标题，其实我们字幕不就出现在荧幕的最下面吗？所以 subtitle 也有字幕的意思。来 pace 指一个人走路的步伐，这个步调，那在这边其实就可以当成是速率来解释，所以在这则新闻里面 rate 跟 pace 是可以当成同义字的。那我们就来进入这个新闻的主题 Still melting and melting fast. That's the basic takeaway from the federal government's annual Arctic report card released Tuesday. 好，前面 still melting and melting fast 它不是一个完整的句子，它是指一个东西就是 melting 这件事情，而且是很快的 melting， 就是很快的溶解的这件事情，所以它是动名词的形式 OK。 他说仍然在溶解的非常的快这件事情，所以这个就是 let， 这个引号后面这个 let 就是指这个 melting fast 这件事情，这就是 the basic takeaway， 就是最基本上的关键。那什么东西的关键呢？就从 from 的介系词后面来看，那 from 后面放这个介系词后面到底是什么东西呢？是 the federal government's annual Arctic report card， 这是一个专有名词哈，叫做北极报告的关键报告书。我这个 card 其实就是一张卡片，在一张卡片上面把事情都报告完，所以就可以当成是关键的报告书，叫北极报告书。那这是 federal government， 就是美国联邦政府的 annual 年度的北极报告书。这个报告书已经被进行了10几年了哈，从2000多年开始的。好，再来
它是 released Tuesday， 是上个星期二所放出来的，所释放出来或是公布的一个报告。那这个报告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我们的影片网址下面有连结，可以连接到这个报告书，它每年都会有新的报告。它所进行的是美国联邦政府下面的一个专门的机构，叫做大气海洋的调查的一个专职的中心，OK， 我们可以把它叫做一个中心就是美国的大气海洋中心 ，OK， 那它的缩写叫 NOAA， 那也可以叫做 NOAA， 因为诺亚方舟的意思。下面这一段 ，The report finds that Arctic ocean temperatures are increasing and sea ice is declining at the fastest rate in at least 1,500 years。好，这个就比较基本的句子，我们来看这个报告，所以 the report， 那 find 就是他发现了，这里不是找到了这个报告的发现结果是什么呢？Let 这子句来了，那子句是比较长的这主要其实是要讲他发现了什么嘛，就 Arctic Ocean。Arctic Ocean 就是我们的北极海就是北冰洋有人翻译作北冰洋，就北极海的意思啦Temperatures 就是呢北极海的温度这个温度为什么要加 s 呢？是指它好长一段时间，所以有好几个观察温度，许多地方北极海它也是一个横跨很多区域的一片海洋，所以它好多个地方，那这些温度的记录都怎样呢？ Are increasing，都在不断的增加，然后再来 and sea ice， 那这个 sea ice 呢，他们把海冰，就是北极海它是一片海洋，它不像南极是一个陆地，所以呢这些冰呢是凝结在海上面的厚冰，那这个叫 sea ice， 就是海冰。那这个海冰呢，我们可以把它当成是一大块，所以 is declining 正在不断的衰减。那衰减的速度，所以是多快的速度，所以 at the fastest rate 就是以最快的速率，然后呢 in at least 1,500 years， 在至少1500年之间的最快的衰减速度，所以这是这个报告指出的，就是温度上升了，然后呢海冰呢在衰减。那我们来看一下报告里面的这个这是指温度那这个0的意思是指平均的温度均温在0。那从1990年开始，他们有这样的观察记录。红色的线呢是全球的变化趋势，那蓝色的线呢是北极地区的变化趋势。可以看到北极地区它变化的趋势呢，事实上是要比红色的线，也就是全球的平均呢还要剧烈，因为全球的数据呢是平均值，所以它的成长呢还有它的曲线呢会比较平缓。那北极呢是在高纬度的地区，所以它的起伏会非常的剧烈。可是大致可以看得出来，从19世纪20世纪初1900年代呢是还在-2左右那到了现在呢已经到了正2，我们那部正负2度 C 的那部纪录片就在讲的就是这件事情。那下面这张图呢也是同样的报告书里面看出来的它是从公元600年左右开始。那这个记录是怎么取得的呢？这个是他们透过钻探冰层在越深的冰就是越古早的冰，就跟地质一样。他们在钻探冰层的时候呢，来看这些冰的数量。那它里面可以统计出这些每年呢北极海的冰呢它的那个量的数量。OK， 那在600年的时候，一直到大概就是上个世纪初，也就是19世纪、20世纪的时候呢，它的量其实是维持在稳定的。可是呢，到了2000年这一段时间，也就是最近这50年、100年呢，它是急剧的下降的。OK， 那下面我们回到新闻本身 ，The report subtitle says it all. Arctic shows no sign of returning to reliably frozen region of recent past decades. 好，这个报告的次标题就说了说 say it all, say something all 就是就表明了，就是说得很明白的意思。OK， 所以叫做 say it all， 就把全部都说出来了。其实就是说他写得很明白了。OK， 所以他的意思就是说这一则报告的副标题呢讲得很清楚了什么事情很清楚呢？ Arctic， 这里的 Arctic 就当作是名词了，就是北极北极 shows no sign， 它没有展现出没有迹象，就是没有展现出任何的迹象show no sign。 OK， 这时候用 no， 但是这个 no 呢是放在名词 sign 的前面，所以是 show no sign。 那什么 sign 呢？什么样的迹象呢？ of returning to reliably frozen region， 就是说呢回到 OK， 这个迹象是返回到哪里呢？ reliably frozen region， 就是比较可靠的冰冻的地区。 OK， 就是他们以前冰冻的范围比较大。of recent past decades， 就是这近几十年来呢比较稳定的冰冻的范围，但是呢没有就是北极呢并没有回到以前比较大范围的冰冻这个报告其实已经是持续了10几年了。 OK， 那在这几年呢它是急速的，北极的冰呢是急速的消减，而且呢今年的报告呢
表现出来的迹象是它完全没有回到以前的样子。OK， 那这个 Arctic Report Card 它有一个专门做了一个说明的影片所以上面这里有个 YouTube 的影片连结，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打 Arctic Report Card 2017，然后在 YouTube 上面就可以找到它的介绍影片，大家可以去看一看它里面的内容。那看下面这一段呢，要讲的就是比较细节的小事情。OK， 那我们看这个句子讲什么 ？Instead, everything's warming. Ocean temperatures, air temperatures, permafrost temperatures. Sea ice is shrinking, the tundra is greening, and it's all happening at a stunning pace. So fast, in fact, that researchers presenting the report kept returning to one word: unprecedented. 好，看起来很长，但讲的很简单的事情看。相反地，每件事情都在增温，所以 instead everything is warming。什么东西在增温呢 ？Ocean temperatures， 大海洋的温度 ；air temperatures， 空气其实就是大气的温度大气温度 air temperatures。Permafrost temperatures，permafrost 是北极特有的一种地层，叫做永冻土在北极的土地就叫永冻土。那因为温度太低了，地下水都结冰了，所以永远结冰的，可以叫 permafrost。那永冻土的温度 permafrost temperatures。再来 sea ice is shrinking, the tundra is greening, and it's all happening at a stunning pace. Sea ice 海冰，那这边前面用 declining， 这边用 shrinking 都一样其实可以当成是同义字，就缩水。Tundra 是指苔原，本来是指长了黄色的青苔，因为这个地方太冷了，长不出植物。但是这个 tundra 呢，在怎样呢？在 greening， 在绿化中，在长出绿色的植物，因为温度上升了。所以这一切，所以 and it's all happening， 这一切都不断的正在发生中。那在什么速率用 at 这个介系词，这个可以学起来at a stunning pace 这里就可以当做前面的速率 rate 的同义词，就是这个步调。Stunning 我们有讲就是令人震惊的，如此的快 ，so fast。那 in fact 是事实上了事实上是这么的快，那结果是 let， 所以这是个 so let 的句型。So fast in fact that researchers presenting the report， 就是呢在呈现这个报告的这些研究者们 researchers presenting the report kept returning to one word， 他们呢不断地回到一个字，这个字就叫做 unprecedented， 就是前所未见。OK， 这里用 keep 这个动词 ，keep 呢是保持的意思，那其实这里在讲的是不断keep doing something。OK， 所以 the report kept这些 researchers kept returning to one word， 他们持续的不断的回到这个字，叫做前所未见。他们在描述这整个报告的时候，那我们来看一下阿拉斯加永冻土长什么样子永冻土这是阿拉斯加地表上面看起来的样子它们看起来还是有长植物，但是呢他们地下水层右边这一张，他们地下水层到了地底下的60公分左右开始的地方是地下水层，到140公分这个地方都是结冰的，其实这不是冰这是水跟土混合，那这些水呢结成了冰，所以看起来是白白的。好，那么后面这一段呢，就比较讲的是后果。OK， 所以 one researcher say that they want everyone to know the changes happening in the Arctic will not stay in the Arctic。什么意思呢？就是有一个研究员因为我们不打他的名字，他说什么呢 ？Say that， 他们说了，他们想要每个人 ，they want everyone， 他们希望每个人呢能够怎样呢 ？To know， 来知道、理解到这件事情。什么事情呢 ？The changes happening in the Arctic， 就是在北极发生的这些改变。The changes happening in the Arctic。这个 change will not stay in the Arctic， 所以是 the changes will not stay in the Arctic。这些北极的改变呢，不只是会在北极里面呢发生而已 ，OK， 不会只限于北极的范围。我们看今年的新闻，最近的剧烈气候变化其实非常非常多，几乎每年都会有这样的新闻就是又是几年前所未见的大暴风雪这常常见这几年越来越多了。在12月10号的时候呢，就是英国呢遭遇4年来最大暴风雪，当然机场都停飞了这几年非常常见这样的新闻。那右下角这一张呢，是一个在国家地理频道国家地理杂志呢刊出来一个影片，这是一个加拿大的摄影师，他拍摄到了在北极呢，北极熊呢因为温暖化，然后导致他们呢平常可以吃到的食物或是狩猎的一些范围呢变小了，那这个北极熊就瘦骨如柴的一个影片。在影片呢，如果大家有兴趣上网去看的话，这个影片里面这只北极熊呢连后腿都快要抬不起来了。那这个记者他说他拍摄这个影片，他想要让大家知道是说，他要让大家就是真的知道这件事情很悲惨，才知道它的严重性。好，那再来看美国加州今年呢发生了2次大火第一次大火是在北加州，是比较早的时候，大概在属
暑假的时候。那再来呢，在今年的12月，就是前几个礼拜，它南部也发生了大火，而且呢，这个大火就烧在它的好莱坞，也就是洛杉矶的附近。那这大火呢是整片山在漫烧，你看这在高速公路的行车记录器上拍到了，仿佛炼狱一般的景象。这个其实都跟北极暖化是有相关的，等一下我们会看到。好，那我们这个新闻呢就截录到最后这一段为止哈，我们来看一下，它还讲的就是到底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后果哈，用一个简单的比喻 ：The Arctic is compared to the planet's refrigerator, but the door to the lead refrigerator has been left open, and the cold is spilling out throughout the northern hemisphere. 好，那他在讲什么呢？是讲的 Arctic 这个北极呢是被比喻为，所以 is compared to 这个其实不是拿来比较的意思，是被比喻为哈。英文里面也会把 compare 这个字当成是比喻 ，OK？ 所以 compared to the planet's refrigerator 就是这个星球，就是我们地球啦 ，planet 我们星球的冰箱哈，就是地球的大冰箱。然后呢，这里就是引述他的话了哈，说 But the door to that refrigerator 就是这个冰箱的门呢 has been left open。就是被 left open 被留下来是打开的，其实就是被打开了 OK， 而且是开了没有关，所以说是用一个完成式，所以 has been left open 被保持在打开的状态了 OK， 所以这个冰箱的门呢被打开了。那 and the cold is spilling out throughout the northern hemisphere， 这些里面的冷呢，里面的寒气呢就这样子喷出来了，就溅出来，就洒出来的意思，扩散出来了。所以 the cold is spilling out， 他们的这些冰冷的这些寒气呢被扩散出来了，然后介系词是 throughout， 然后就是扩散到了，就是遍及整个地区 ，OK， 叫 throughout。throughout 什么地区呢 ？The northern hemisphere。hemisphere 呢是两个字合在一起哈 ，hem 是一半 ，sphere 是球，其实就是半球。那 northern 是北边的，所以叫北半球。就是呢，北极的寒气呢扩散到了整个北半球，所以影响了整个北半球的气候。我们来看这张图就会很明显哈，这是一样美国海洋大气中心，我们前面讲的 NOAA 这个组织呢，它做出来一张图哈。它这个在讲的就是在冬天的时候呢，北极的冷呢，它突破了北极圈的范围，然后往下扩张下来。那同时呢，它也会挤压到干燥跟潮湿的范围。所以你看这个地方，这个是美国的加州，它的南区呢就变得很干燥，那北区这时候就变得比较潮湿。这是在冬季的时候，那这就造成了这次南加州的大火。那还有整个暴风雪的范围往下侵略。OK， 所以我们很快把新闻念一次。Still melting and melting fast. That's the basic takeaway from the federal government's annual Arctic Report Card released Tuesday. The report finds that Arctic ocean temperatures are increasing and the sea ice is declining at the fastest rate in at least 1,500 years. The report's subtitle says it all. Arctic shows no sign of returning to reliably frozen region of recent past decades. Instead, everything is warming. Ocean temperatures, air temperatures, permafrost temperatures.Sea ice is shrinking, the tundra is greening, and it's all happening at a stunning pace. So fast, in fact, that researchers presenting the report kept returning to one word, unprecedented. One researcher said that they want everyone to know the changes happening in the Arctic will not stay in the Arctic. The Arctic is compared to the planet's refrigerator, but the door to that refrigerator has been left open, and the cold is spilling out throughout the northern hemisphere.好，最后我们看一下 supplementary words 两个字而已哈，一个是 permafrost 是永冻土 ，perma 有永久的意思 ，frost 就是冰冻的东西。在 tundra 是专有的字，是胎源的意思。那我们这一则参考的资料呢是阿拉斯加新闻 ，Alaska Public 的新闻，然后再来有北极报告书 Arctic Report Card， 还有北极报告书的影片，在这里 YouTube。那我们在我们的影片的连结下面呢，其实我们都有列出这些连结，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看。